以色列呢，27号晚间对加萨地区再度大规模的攻击，可以看到现在的画面呢，黑夜之中不断的有火箭的爆发，这其实呢就是他们对于这个。 加萨这边的大规模空袭，因为以色列27号透过电视发布会正式的宣布，要从空中还有这个空袭地面部队的方式全面的进攻加萨。根据美国 CNN 最新的消息指出，现在以色列已经有数千名的士兵进入加萨了，就连呢驻点在加萨跟以色列北部的 CNN 记者都表示，他当时听到了非常多的坦克发炮声，这是前所未有的，因为呢这个发炮声是不 不断的开炮，那么整个地面战即将要来临了吗？而且不止陆空的攻势哦，其实包括以色列呢在海面上也有所行动。看到下一个画面呢，其实呢是以色列国防部他们公布的最新的海面战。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呢，这个 海面上呢不断有发炮的情况，他们攻击的呢是加萨南部的哈马斯的基础设施，所以现在以色列可以说是海陆空三方的攻势全力的攻加萨了。所以现在加萨地区呢是断通讯，也跟外界是断联的情况。不过就在以色列全力轰加萨的情况之下，联合国呢他们最新通过了一项协议，要求以色列跟哈马斯要人道主义停火，也就是呢他们希望可以休战。 但是这样子的攻势，这样子的决议，其实让以色列非常不满。他们形容这是人类最黑暗的一天，并且说他们绝对不会停火，拒绝了这项停火协议。而对于地面战民众又是怎么看的呢？我们来看到，这是以色列《晚岛报》的一个最新的民调，他们访问以色列的民众对于是不是支持地面战的看法。这数据其实有所变化，因为我们可以看到，10月19号的时候，有69%的民众表示他们支持 进入加萨的地面战，但是呢，到了昨天10月27号，最新的民调却显示 只有65%支持，所以可以看到呢，包括他的支持人数从65%降到49%，49%的民众认为，哦，这地面战最好再等等。为什么这数字会变呢？恐怕就是跟哈马斯挟持人质有关系，因为现在有非常多的人质还在加萨地区，就怕以色列呢 做了这个地面战的话，会对人质造成影响，也难保哈马斯会对人质做出什么样的事情。也因此，人质对于民意恐怕是有转变上面的影响。 再来，我们看到，其实以色列现在还是不打算停火。当然，哈马斯也是不甘示弱。透过下一个画面，这是位在以色列的特拉维夫，可以看到远处呢，其实呢还有这个 这个飞弹空袭的情况，当地呢也有非常多的建筑物是严重毁损，这一场攻击造成了至少4人受伤。还不止这样哦，其实哈马斯之前还说，因为以色列的攻击导致这个加萨的内部已经有7000人死亡了，但是这个数字却被美国质疑是不是造假，所以哈马斯不甘示弱，他马上的是公布了这7000人的死亡名单。透过下一个画面，我带您看到的是哈马斯公布的 这个就是死亡的名单的文件，可以看到密密麻麻，全部都是死亡的姓名、年龄，甚至是身份证字号。所以可以看到呢，以色列跟哈马斯双方他们是互不相让的，也拒绝停火。也因此，对于接下来整个以巴战事来说的话，可能都会更加升级。以上是这里的国际推播话题，再把时间交还给主播。 以色列集结大军包围加萨，地面战随时上演。但进入之后，以军势必得面对哈马斯错综复杂的地下隧道。根据美国媒体报道，以色列军方正在测试一种新型化学炸弹——海绵炸弹。虽然名字里有“炸弹”两字，但它其实不含火药成分，又能炸出大量泡沫，并迅速硬化，能够封锁地道间隙和出入口，目的是要避免哈马斯伏击。 报道中提到，海绵炸弹是一种一体乳胶，内部包含两种化学液体，由金属隔板分开，一旦移除隔板并扔出后，将会释放出泡沫状物质，接着迅速膨胀之后变硬。以军2021年就已经在一次演习中部署了这种炸弹，但这样的武器其实也是两面刃，存在操作不当风险，曾经就有士兵因此失明。东森新闻国际中心综合报道。
27号晚间，加萨不断传出猛烈爆炸声响，天空闪出强烈火光。Intensity of both those artillery batteries opening up round after round after round, and then what we haven't heard from this location as intense as tonight.Tank rounds not far from here, multiple tanks opening up with heavy repetitive fire, outgoing round, outgoing round. 以色列国防军发言人哈里斯在电视发布会证实，在过去几个小时，以色列针对加萨地区的隧道和其他基础设施进行大规模攻击。而根据哈马斯表示，在过去三个星期，以色列的轰炸已经造成了至少7000人死亡。为了反击，美国总统拜登质疑死亡人数，哈马斯特别公布死者的姓名和身份证字号。东森新闻综合报道。空袭警报声响传出没多久，远处一处建筑遭到火箭击中，冒出了大量火花。What we see here is a rocket that was launched. That was launched. It was breathing behind us. It hit the top floor, the fourth floor. 这起攻击除了造成房屋损毁，也有多人受伤。哈马斯持续朝以色列发射火箭攻击，以色列也从海上对加萨进行打击。以色列军方表示，海军部队在南加萨外海进行突袭，发射火炮摧毁哈马斯的基础设施。突击队员甚至上岸，一时之间火光四射。为了加大对哈马斯施压，以军进行了陆海空攻击，不过大规模的地面战依旧还没展开。东森新闻综合报道。一辆辆载着人道救援物资的卡车穿越埃及和加萨拉法的边界关卡，其中包括有6名医疗人员、4名专家和6辆医疗车。We hope to be distributing to hospitals that are running low on supplies in the coming days. We also have a team of specialists who are about to enter, including surgeons and other medical teams.自从10月7号哈马斯攻击以色列加萨遭到封锁和轰炸后，当地就陷入了人道危机，其中弱势的妇幼族群受到影响最大。面对目前的生活困境，这位新手妈妈感到十分无奈。而根据当地医疗单位统计，战争爆发后，当地的早产儿数目有明显增加。东森新闻综合报道。出动船艇快速追击，以色列海军在24号在海上发现哈马斯潜水员，以军对潜水员射击，水面爆出巨大火花。同时，在哈马斯成员露出水面时，以军更是毫不留情地对着水面疯狂射击。以色列国防军周4表示，哈马斯分子试图走海路入侵以色列，同时公布这段追击的画面，称这些哈马斯成员已经被击退。同时，更宣布哈马斯北甘尤尼斯营指挥官泰希尔穆巴。82死于以军的袭击，只是该如何对抗哈马斯，成为以色列与西方国家最大的难题。Je l'ai évoqué avec vous ce matin que nous puissions bâtir une coalition régionale et internationale pour lutter contre les groupes terroristes qui nous menacent tous。马克龙提议建立一个国际联盟，效仿在以色列和叙利亚打击 ISIS 的做法，对抗哈马斯。不过，法国国际关系研究所研究员表示，联手打击 ISIS 达成的共识，并不会转化成对抗哈马斯的行动。包括卡达、约旦与土耳其等反伊斯兰国联盟的成员，在哈马斯问题上存在分歧，绝不认同法国立场，因此这个想法很难实现。东森新闻广播综合报道。